这些年那些事，这些年我们有痛苦也有欢乐，那些年让人怀念也让人感动，这些年总觉得日子过得很快，时光荏苒，青春如夏日的雷雨稍纵即逝，带走了半夏的诱惑，我们的故事停留在时光的原点，无比静止着。这些年那些事，往日复杂的心情蜂拥而至，慢慢的变大，没有忧伤，无畏喜乐，只有那淡淡的思绪萦绕心间，看不见摸不着，只有感受得到，经不起时光流逝，逃不过此间年少，当往事一成追忆，我们只能感叹这些年那些事，起风了，风停了，又起了，人生如落叶般飘散着，起起伏伏，岁月就像单行车道，无法逆转，不知是叮当猫的时光机起作用了，还是太伤感了，从此记成伤。这些年那些事，一件件涌上心头，一些人来了又走了，一些事纠缠不清，雨季在不知不觉中被二月的风吹来了，带着清冷，带着蕴含。每天日落，我总是思考着远方，总是在等待着什么，但我知道什么也等不到。这些年那些事，伤感所超，带着乡愁，带着思念。这些年草青了又黄了，花谢花开，那些事过去了又来了，忘记了又想起了，原来遗忘并不是那么简单，也还有一些人一些事，原来他们都在，只是我们不曾去珍惜。这些年那些事，我们用青春记录一段往事，再用一场流年忘记过去，直到现在不懂得不了解。这些年那些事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